这个阵仗真是好久没看到了，钓鱼的人非常的多，转了30公里，只有这么一段宽松一点的地方。这里是武汉的福德湖啊，据说目前明水区不是很好钓，所以大多数人都在草区附近。这个师傅3根串钩，再加2根手竿，早上来的，现在是差不多中午。他说他只钓了几条鱼。鱼情这么差的吗？坐东朝西，北风，今天4级的北风啊，这里侧风走水应该可以啊。就在这个师傅的串钩旁边钓，串钩不足为惧。这个战场有点卷了，直接用9米的棒焊，我这钓台也没大多远，带点劲，准备窝子，改成9米。这个是龙形的饵料，都吹泡了，再来点今晚之鱼，大杂烩呀，但是这个发货非常的快，这个状态就差不多了。长竿子这种状态的窝子打不出去怎么办？用导火勺打出去要精准很多。手抛很难破准，现在已经快中午了，就打这么多够了。有点走水，调拧一点。那边现在他们都是钓的跑溅，用蚯蚓钓啊，全都是钓的蚯蚓，钓个离地5公分左右。这地方水深大概1.9米，现在是从左往右逆风走水，往上游抛一点，让它慢慢的往下游走。再来一根6.3米，如果6.3米有口的话，就钓6.3米。今天的风有点大呀，还吹回来了。这么大的风，短竿子还是要玩的轻松一些。走你！现在钓的是离地随波逐流，利用现在的走水，竿子从上游抛下去，走到下游起竿，走出窝子2米左右起竿重抛，让饵在窝子里面自动收缩。搞个伞挡下风啊！这个冬天来的太突然了。好像前几天还有30度。哎，来口了！这个章开的还是比较快的。刚才一路看过来，今天的鱼情还是比较惨的。这个窝子打下去才20多分钟，前途一片光明。这是今年福德湖钓的第1条鲫鱼啊，这条鲫鱼还可以。哎呀，下货来了！这旁边的钓友羡慕的不行啊！我这才来就有口了，还连上了。今天下午要求不高，搞个20条。这么大，据说在福德湖算是小鲫鱼。这一条有点分量啊，不会是个金鲫吧？这还整个大碗公啊！哎呀，这条还可以，没有1斤半斤是有的。别跑了，这皮毛。这竿子走出窝子1米都中鱼的，这条也不小。6.3米的竿子1口都没有，还得是长竿子。这好肥呀！哇塞，我怎么感觉每一条都这么重啊？是因为这个竿子长的风阻大吗？搞得每一条我都觉得像个荆棘。这条鱼好宽啊！这条有没有半斤？这都肥嘟嘟的。哇，差点起竿重抛了。这竿子走出窝子接近2米了，一逗就黑漂了。很多时候窝子鱼不多，非得靠逗，你不逗它还真的不吃。这条鱼还可以，这一条也感觉好重。钓离地漂向是非常猛的，不存在阴漂或者顶漂，来了就是漂亮的钝口或者黑漂。线没断，脱钩了。6.3米收了1口没有，还得是长竿子，不服不行啊！隔壁钓友投降了，蚯蚓送给我。你搞了多少？我就搞几个。真的假的？你那么多竿子？5根竿子，每根2条，都有10条。那个那么多竿子，你有哪会搞？就搞几个。他说只钓了几条，我一开始还不信。钓钓，就搞这几个，你搞个锤子搞。那我比你钓的多一些了哈。啊？我10多条了，我11条还是12条？竿子长一些，肯定吃得行。你串钩都打中间去了？打中了不串钩啊！发财了，这么多蚯蚓，给我钓完300斤起。风小一点，渔民都出来了。这里不光有盒饭卖呀，钓不到鱼还可以买点鱼回去交差。渔民从湖里捕上来的鱼，还有土鸡蛋、土鸡嘛，送货到钓位啊，这个服务真是相当贴心啊。
这条得用超网了。这一条真是可以啊，虽然说是没有钓到荆棘，但我这也是很让人羡慕了，他们都没什么口。走你！今天因为杆子用的比较长，用了一个4.3英克的杉木加粗的漂，漂相一样很漂亮，大灯口大黑漂。这条好像是第20条，小目标完成，太爽了！很多人问为什么要钓离地，水底其实是不平的，很多小的坑坑洼洼，而躺在底下是很难被发现的，除非鱼很多。离地可以让饵更显眼，更容易被发现。这条也可以。这条有分量。像这种长杆子钓鲫鱼一定要稳着来，搞太猛了，要么切线，要么就勾一个鱼嘴上来。这条真的可以。尊重一下。哇塞，今天钓的最大的一条，要补点窝子了，往上游打一点点，10环，爽啊！每一条都不小，鱼头牵出水面，然后水上漂。哇塞，这是荆棘来了吗？这条真的很大，超网准备。这一条应该破了刚才的记录啊！这条应该是今天最大的。钓鲫鱼要频繁的斗，走你！很多时候真的是一斗一口，斗和不斗，最后的渔获会慢慢的差距会拉很大。一斗一口，正常像这么长的杆子是往后拖啊，斗的时候往上挑一半是短杆子，没有麒麟臂这样都很费手。走你！这条好像又不小，千万别掉了，走你！这个个体相当可以了，来了一个新鱼种啊，翘嘴，哇，白条！哇，这个白条真大，要动用吊车了。好肥呀！虽然它不是很长，但是它是横向发展的。这个白条要是有密度，什么鱼都没它香。漂了，这走水走这么远，上面有条鱼，准备打给我，明天继续。现在才4点多钟，漂看不见了都。第29条。明天继续，没过到瘾呢。今天晚上睡车上，装备就不收了，丢这里。这是晚上8点钟的斧头湖啊，那边那个开着车灯钓，我看他等一下车怎么打得着。全是夜光漂啊，太壮观了！看这些钓鱼人有多疯狂，全线都是夜光漂。这还是下着毛毛细雨的天气，我曾经也是这么疯狂啊，但是现在年纪大了，我早点睡吧。下车被惊呆了，我被包围了，好多人啊，真是太壮观了。这完了，这两边都是玩的滑漂啊，把我这个9米的小短杆夹在中间。再下高腿，下次再来吧。我这算是在湖边露了个营啊，很久都没这个闲情逸致了。这个个体相当不错了，下次过来我要找个偏的地方，好好的过把瘾。点个赞呗。